刚刚回来，然后这个豆芽给他穿起了那个衣服，自己做的，看着他那个状态不是很好啊。然后那个医生说建议给他多吃一点，就是喝奶啊给他多喝一点，然后还是要持续吃那个什么小孩的那个氨酚黄那明和那个阿奇霉素。小家伙，哎，他的尿湿了，我想给他换掉起来。为什么要帮他拦住？因为他老是喜欢到外面来睡，所以的话，就会比较冷。那个医生就建议我们要给他保温，所以我只能这样子给他拦住，逼他到里面去睡觉了。啊，你说，我给你换掉东西噻。马上就给你喝奶了。还想来，你看，呲牙了，给它推开，呲牙，再吃一下，还敢呲牙，还敢呲牙。然后他喝那个药啊，一直不肯喝起劲，所以我把它加到那个奶瓶里面，分2只奶瓶，给他喝一口奶，再喝一口药，给他试一下先。冲完奶过后呢，2只家伙都进去了。然后这个是药一点点，那个阿奇霉素，这个是奶粉，先给他喝奶粉，然后中间再换一下，看他愿不愿意喝。先给豆芽喝，来。先给他喝这个，看看他愿不愿意喝。来，快点，你吃进去。精得很，这个家伙。阿奇霉素这样子给他喝完进去了，这个喂奶方，这个喝药的方式可以，然后再给他喝这个奶粉，等一下再冲那个氨酚黄大饼给他吃。来，下来一点。因为他现在不是很舒服，所以的话，如果喝得急，还是会呛奶，还是给他那个喝1秒，然后停2秒，或者是喝2秒停2秒这样子。等他吞下去了，再继续给他喝下一口。趴下，喝得太急了。早上的时候还喝得那么好，现在喝得这么急了。休息一下，喝得太急了你不行。啊！这。
他现在喝奶的这个状态还可以啊，喝奶的那个精神还可以。等他喝的差不多了，然后我们去把那个安酚黄拉饼盛到那个奶瓶里面，然后再浇气给他喝一下。好，来，先下来，我这里把那个药冲这里。那个冲药的那个水还是不能太多，一点点就冲了。萝卜来，喝奶奶，喝奶奶，善意的谎言这是。他换了这个大奶瓶，他不肯喝了。你有这么精的吗？看看这个小奶瓶，那小奶瓶就喝，这什么鬼？然后他知道我去冲药去了。缓一下，缓一下。是奶瓶的呀，是奶瓶的呀。他现在喝这个奶瓶的好景气了，我猴精的，现在这个豆芽已经。奶瓶啊，是奶瓶了呀。是奶瓶了来。那个安酚黄那边还是等一下给他用那个针来抽。就比较疯狂的这个萝卜，他现在这个手和脚都是冷冰冰的。如果是小孩子的话，给他泡一个澡，然后就会暖起来。但是这个狗的话，我不知道能不能泡澡。之前给小狗洗澡的话，很多朋友都不建议洗。那个萝卜已经叫起累觉，然后又进去睡觉了。好了，现在豆芽50毫升都已经喝完了，然后给它在下面休息一下。它在咳嗽啊，还好它吃没有问题，它不让食的话是最好的。那它一叫的话就给它喝奶，那个店主是这么跟我们交代的。它现在喝奶很有那个，喝奶有劲的话就不怕。快好起来吧，小家伙！看看来，那肚子有这么大了，不能给你撑太多。来，你这个家伙，叫起跟魔鬼一样的。来吧，魔鬼！你是魔鬼。这个20毫升就给他2口就喝掉，所以要那样子趴着喝的话，他喝不到，只能这样子给他举高喝。瞬间喝完了20毫升，没有了，挤一下你。对。极强，这个萝卜太急了，给你控制一下。我的天嘞，我都不太抓得住它了，太疯狂了。这个满月的第一时间就是去给它那个打起那个疫苗，防止它咬人了。这个家伙
恨不得要把那个奶嘴撕碎呀、80多毫升你全部给它喝完了，还嫌甜，看这个家伙了，自己吸到呀，没有了，没有了，这里没有了，意犹未尽，你不要跳下去啊，还嫌甜，还想吸，你看肚子这么大了，不能给它吃的，再来，快点活动一下。好了，就给他们这是遛一下吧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吧，我也该去上班了，大家拜拜。